是有一次经过那个马六甲海峡那附近吧，海盗，对，隔壁船可能离我们大概3-4海里而已，那条船在叫说他们遇到海盗已经登轮了，但那边的海盗不太凶啊，因为我听到他说他们只是4-5个人持刀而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志奇，欢迎回到神秘职业大揭秘。那这个世界上面有各式各样的职业哦，有的我们或许常听见，但其实都不太知道他们在干些什么。那这个系列呢，就是为了想要满足这个好奇心，所以我们找来了很多在做有趣工作的人。而今天呢，我们主题就是船员。船员真的是可以年薪100万吗？真的会有好几个月都在船上面不能够下船吗？今天我们邀请到的是小吕来跟我们谈谈当船员的酸甜苦辣。只不过在开始之前呢，还是要先进入工商服务时间。最近如果你有在新北市买东西的话呢，一定要特别注意哦，因为你有可能有机会抽中 Gogoro。这不是诈骗，也不是网络迷因，而是新北市政府准备的加倍奉还抽奖活动。只要你持有2月15日前在新北市消费满300元的发票，然后到活动网站登录发票，就可以参加抽奖。奖品除了 Gogoro， 还有 PS5、iPhone 13、iPad、Switch， 但最厉害的是有7人的旗舰款汽车。那如果在活动期间消费满2000元，2月21还会再加码抽出价值369万的保时捷电动车。另外，新北市政府也为学生们特别准备了抽奖活动，从国小到大专院校，只要你是新北市辖内的在校学生，活动期间累积登录发票满2000元，就可以额外再抽200台的 iPad 跟150台的 AirPods。发票登录的期限直到2月17，现在就点击资讯栏的网址登录抽奖吧。Hello， 小吕你好。你好。那可以先请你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吗？我现在是在货柜船上担任2副的工作，在海上资历大概3年左右这样。3年左右，了解。2副这个是一个怎么样子的资历啊？大家可能比较没有听过。船上大概是分甲级船员、乙级船员跟机舱还有甲板。甲级船员跟乙级船员就是大概类似军官跟士官的概念，比较做行政，可能更多行政的事情。对。然后乙级船员可能是做一些船上的保养或维护。然后我是算甲板的甲级船员。甲板的甲级船员。对，甲板就是大家知道的开船啊或什么的类似甲板的工作。然后机舱就是管理设备或是船舶的运行这样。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很明确的，你就不能去当机舱的甲级船员。对，因为我们需要的证书完全不一样。那在船上大概是怎么样子的工作形态啊？假如说8小时好了，你们也是8小时的工时吗？对，但我们不是连续的8小时，我们通常会分成4+4，4个小时的航行班，休息一下，再做4个小时的航行班这样。可是甲级船员通常休息时间会需要做一些自己分内的业务，这样一天基本上一定是超过8个小时啊。就比较辛苦一点点。那你刚刚讲说你载的船是货柜船，所以就是卡住苏伊士运河的那种货柜船。对啊，就是大家电视上看到那个没错，了解，就是那一种。那它是跟一般船大概有分哪几种啊？需要的技术应该也不太一样，有分渔船、货柜船。渔船跟我们是完全不太一样的。我们商船的部分就是有分货柜船、邮轮，就是中游那种邮轮，然后或是一些散装船。货柜船是会载各式各样的东西，就是我们根本不知道里面装什么，就是你眼睛看得到东西，里面都可能装在货柜里面。那散装船就是它是载比较单一的货物，全部都载谷物啊，全部都载玉米啊、麦子啊这种比较单一的货物，这样大概就是这样分吧。那再来我们来聊一下工作的内容好了，像你们这样子一次的出航啊，大概都要多久的时间啊？我们算合约制的，所以我一个合约是9个月加减1个月。9个月加减1个月，哇，那其实真的很长。然后有下船吗？中间会下船吗？通常靠港的时候可以下去晃晃啊，但现在疫情的关系就基本上是不行。所以你就真的都在船上？对。我搭船蛮容易晕的。那你一开始上的时候你会很晕吗？或者是你就在山上9个月之后，你回到陆地的时候，你会有什么不适应吗？基本上我们船很大，所以晕的机会不太多。OK， 当然还是会遇到大风浪的时候，那就会晕了。但还是有分啊，就是像我是不太会晕的，然后有些人是真的很晕的，那会比较辛苦一点，或是可能中途就放弃了。但基本上大部分的人都是会习惯的。然后遇到大风浪的机会也不多啦，可能我9个月遇个1-2次而已，就1-2天撑一下就过去了。了解。那听很多人说，就是船员是一个年薪100万的这样子的职业，这是真的吗？对，但我们通常不会用年薪来讲，我们是讲月薪比较多，因为我们在下船休假的时候是没有薪水的。以1年我们做大概9个月来算，一般乙级船员起薪是接近100，没错。那甲级呢？现在差不多150吧。可是他一开始养成的过程也比较长，因为乙级船员可能受训2-3个月就可以来应征了，可是甲级船员前面受训的时间加实习啊什么，最快也要3年。那你在船上的花费是你要额外花什么东西吗？还是其实基本上船上全
全部都是公司要出掉？哦，基本上全部。如果你很节省的人，基本上你可以零花费，可以到零花费没有关系。对对对，其他花费可能是什么？其他花费哦，像我一个月可能大概花个1万块吧，通常全部都是买吃的吧。哦，所以会有额外的，就是可以购买的东西。对对对对对，我因为船上其实吃的不错，但毕竟有时候都跟到同一个大厨，那你吃了4-5个月也会有点腻啊。就算他煮的再好，也会有点腻。或是到一个新的我没去过的港口，我就会买当地的名产或特产什么的。那其实真的不多就是这样子的话不多。那你刚刚讲说他就是吃的很好，大概是怎么样的好，可以跟大家分享？因为很多人可能会把船啊跟当兵这种感觉连在一起，然后大部分人都会觉得当兵不好吃。不会，差蛮多的，因为我们一天会给大概10到11枚，就全部用在食材上，就一天每个人食材本身就到这样子。哇，那真的很多那就等于是你一天的餐费可能到1000多左右，因为其实包含那些，就如果相对大家外面来说的话，对，有可能食材3成到2成左右。对对对对，那可能差不多。那其实这样是真的吃得蛮好的。对，不错。平常就是3菜1汤或4菜1汤，然后水果，但可能周末会有个加菜啊，什么西餐啊，或是大家的台湾人想吃牛肉面啊、水饺之类的，反正不会在菜这件事情上面觉得不好就对了。通常不会，除非遇到很差的大厨了。然后很差的大厨，你就要吃9个月，看运气，因为我们是合约制的嘛。那有可能我上船的时候，这个大厨已经在这个船上待了3-4个月了，所以我上船可能再撑到他下船。而且我们大厨的合约可能会短一点点，尽量换。对对对对，尽量换。那再来，我们来聊聊就是这个工作本身好了，就是薪水这么高，跟它的危险性是有关的吗？当然，因为以我甲板来讲，可能偶尔会有一些比较高空的作业啊，或是你要出那个船壳那个舷边的作业，偶尔啦。然后主要是进出港的时候是特别危险的，因为进出港会有很多的缆绳啊、绳子啊，然后那个都是用船在拖的，所以它的力量是很大的。通常我们一条缆绳可能比我的手还粗吧，应该比我手粗多，所以它在绷紧的状态，如果不小心断裂了，那打到人基本上应该就是拜拜了。对对对，还有就是船上灭火，就是消防的问题啊，因为我们没有专业的消防队，所以我们像如果有遇到消防问题，我们要自己处理。然后还有就是船上也没有医生，生病什么也是我们自己处理的。像心肌梗塞是基本上是一定不可能活下来的因为没办法紧急处理啊。那他就真的在船上过世了，那要怎么办？通常就是冰到冷冻库啊，就是把它保留好。对，冰到冷冻库啊。像我们有些意外险基本上是不给保的。你们居住的空间大概多大？算大，就是大概一般大学生外面外宿的空间这样，然后都是套房。OK， 所以都是一个人就是一个空间。那其实比想象中好很多，因为一般大家可能会觉得就是像当兵，我现在脑袋里面跑出来都是当兵那种感觉。没有，差蛮多。生活空间我觉得都真的都算还蛮好的，毕竟你要待有点久，待那么久真的待9个月真的是有点疯。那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，就是你在船上面工作的时候，你一日的行程大概都长什么样子啊？像我现在主要是值8到12的班，就是8点到12点的班。8点就是上架台到12点就是航行班这样，然后12点下班，利用下午的时间做一些我自己的业务啊，可能是装备的保养啊，或者装备的检查，然后还有很多的文书作业。OK， 然后下午3-4点就去巡一些特殊柜，就是冷冻柜啊、危险柜之类的。危险柜是什么？有好几类啊，可能易燃，或是有腐蚀性啊，或是有辐射啊。我们有分级啊，分了9个种类，那大概都是这些。主要是巡冷冻柜啊，我们要确定它压缩机是有在运转的，然后温度是设定的一样，跟设定的一样这样。懂。然后之后呢？如果在看完了这些，吃饭时间我要先上去驾驶台接那个当班的人吃饭。OK， 因为驾驶台是一定都要有一个甲级船员在这样，然后接他吃完饭休息一下，准备晚上8点又要当班了，当到晚上12点。就最忙的事情可能会是什么？肯定都是进出港的时候吧，因为进出港算全船的事情啊，除了大厨以外，其他人都会起来帮忙这样，而且蛮常是半夜的，半夜3-4点、4-5点，现在要进港了，那就是广播，那全部的船员都要起来这样，所以有可能晚上12点下班，那可能半夜3点又被叫起来准备进港，弄到了可能5点回去休息一下，又准备8点要上班了，这样就大概会变这样。所以你们这样子每天工作的时间会到12小时以上？偶尔会超过12个小时，一个月可能大概300左右吧。哇，那我能懂就是这300蛮累的了，然后你又是只能够被关在一个空间里面，而且你这样最长的休息时间其实就是8小时。对，那你这样会很紧绷吗？就要自己找机会疏解一下，可能下午跟同事去桑拿一下或什么。上面会有桑拿？对，有桑拿房啊，或者一些简单的健身器材啊。那这样子你在船上会有什么必带的东西吗？最重要的当然就是我船员的证照啊、证书啊、护照、船员手册、个人需要的生活用品。最重要可能是个人药品啊，有些人会带
带一些个人药，而且你要这样一次要带9个月份，对，就是要带9个月份。其他就是我休闲的东西，像有些人会带咖啡壶啊、Switch 啊，但是我现在也很少带这些东西了，因为也没什么时间可以玩啊。蛮多都是上去这条船之后，在下个港口再买就好。2卡行李箱，我要带很多东西的话，会有点麻烦。上面是有网路的还是没有？不会有网路吧？以前没有，但现在新的船都有装网路了。哦，那其实比想象中舒服很多哎。可是网路费也比较贵啊，跟陆地上比起来是贵的，但因为这是我们基本上唯一，对，所以我不会特别觉得它贵，就是了。了解，所以你是真的可以在海上，然后就是跟大家聊天啊，然后追剧啊，什么东西这些东西做得到，它的速度是够快的吗？聊天的话，很久以前就有了，用 WhatsApp。那你说追剧或是看一些什么新闻，有的没的，是最近这2-3年才可以的。那有流量限制吗？那现在因为你是花自己的钱买，基本上是没有流量限制啊，但真的不便宜啊，1G 15美吧，1G 15美，所以你拿来追剧可能会有点贵。对，如果你1G 就要那个的话，好像在串流上面是有点贵。对，如果你是拿来看影片什么的，会有点贵啊。这样子大家不能在上面追动画风，可恶！我自己还没上过新的船，所以我不太确定。但是听同学同事讲起来，速度是 OK 的，速度是 OK 的。靠港你就会马上有那边WiFi 之类的吗？还是就是那边的就是在地的网路？通常会买网卡，就是当地网卡。像我上船前就会去先买好很多网卡，或者是我们到每个港口会跟菜商买菜啊，菜商也会知道我们有这个需求，也会都帮我买下一港的网卡。那你们这样子停港大概都多久？货柜船都很快，小的船可能停半天而已，那大的船顶多就1到3天。那这样子其实也真的是要马上去把这些东西都弄完。对，靠港就很忙了。可是忙的时候，但就是最快乐的时候，就是赶快接触到现实世界。对，放养了很多天了10几天之后，就很期待靠港这件事情，因为呼吸到脏脏的空气，呼吸到脏脏的空气，为什么会用这个形容词？脏脏的空气。海上很无聊啊，呼吸到人间的空气啊。OK， 就是类似当兵的概念嘛。那我们来讲讲，就是如果今天有一个人他想要来体验一下这样子的生活，他想要来应征这个船员好了，他只要去应征就可以当吗？还是他要受过什么样的前置？以及船员的话，航港局会有固定开课，然后你去受训2-3个月，取得证书之后就可以跟船公司投履历了。然后甲级船员的话是一定要相关科系毕业，海上再实习1年。所以现在如果要去读相关科系的话，最快应该是那种学士后或是一些2技，上个科大的2技是比较快的。然后再加上海上资历要实习满1年，所以大概需要3年的时间。那出海的时候你会遇到什么样特别的或有趣的经历吗？是有一次经过那个马六甲海峡那附近吧，海盗，对，隔壁船可能离我们大概3-4海里而已。那条船在叫，因为我们有公用频道，通常会收听一个当地港口的频道，那他就是跟那个当地港口的频道报告啊，说他们遇到海盗已经登轮了，但那边的海盗不太凶啊，因为我听到他说他们只是4-5个人持刀而已，就有点类似怒海劫那个情节。可是差很多的是，那边的海盗是持刀，然后怒海劫大家有看过的话，他是比较凶的那一种。那现在其实也很少这种凶的海盗啊，通常都是拿着刀上来抢一些东西，或是偷一些东西就下去了。现在还好，但第1次遇到还是觉得蛮有趣的。不会紧张啊，因为那不是我们船啊，所以没什么好紧张的，就反正你就安全就好，躲回自己的套房。那如果遇到的话，你们就是放任给他抢吗？对，船上会有那个防盗的演习，我们很多演习啊，就是要避免各种状况嘛。那我们也有防盗演习，那最重要的指导原则就是不要抵抗，有什么东西都给他们就对了，生命安全最重要。了解，而且因为他们可能也都有保险啊，其实船公司可能本身对啊。但是他这样子上船是一件容易的事吗？登船不容易啊，我们公司比较少遇到，因为我们是货柜船的话，很大很高。对，我们很高，所以它基本上不太有办法攀登上来，所以遇到的都是一些渔船、游轮也很大哦，但它的高度很低啊，所以它比较容易跨上，而且游轮的航行速度也比较慢。你是航行速度慢的船，操纵性没那么好的船，就是你左弯不太容易甩开它，或者是比较矮的船，那都会遇到。那我们货柜船基本上不太会有这个问题。那你觉得在这份工作当中最辛苦的会是什么？蛮多人都是可能有家庭啊，他会觉得要离乡背井，要离开，没办法跟家人朋友联络了，就是会很孤单吧。这方面我是还好，我主要是觉得太枯燥，真的，你每天行程都是长得基本上是一模一样，休闲娱乐也是大概就是那些，对我来讲是非常非常的倦怠感。一开始刚上船是还好，因为刚上船大家不太熟悉，可能先熟悉一下船型，熟悉一下船况，熟悉一下航线跟同事，一开始就会很有干劲，但可能过了半年、6个月、7个月就
就快不行了，就是觉得太无聊了，我一定要下船，然后很深的倦怠感。那这件事情是普遍发生在每个船员身上吗？当然，因为我们会有个合约奖金啊，就是你完成一个合约会多一些奖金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通常会想把这个合约走完，然后之后再思考一下要不要再签下一个合约。对，那这个工作有什么快乐或成就感的地方吗？毕竟要有快乐，要有成就感，你才会持续的待着嘛。完了，苦笑，没有快乐的成就感。快乐，我觉得跟当兵有点像，上船就是为了下船嘛，就是你要工作嘛，所以你要赚钱嘛，所以你就上船了。那最快乐就是等待下船的那2-3个月，然后你可以好好的用9个月里面赚到的钱。对，有成就感的地方，可能刚开始做的时候会觉得开船这件事情嘛，就是因为中国沿岸是非常难航行的地方，因为太多渔船了，太多。以前会觉得过这边，我觉得是一件这种打电动的事情。对，就是会对，就类似这样，会觉得有成就感。可是现在觉得可能是让船可以顺利航行就 OK 了。公司内部会有上来稽核啊，或是外部的稽核，各式各样的检查。那如果能通过这些检查让船可以顺利的开航，这件事情算是有成就感的啦。其他对，大概就这样。现在就是没有了。那这样这份工作是很多人梦寐以求会来的吗？还是其实基本上大家就是不会缺工啊之类的？很好奇这个状况。梦寐以求吗？薪水是梦寐以求的，但是毕竟长期都是算缺船员的状况。供需上那肯定就是没有人要来啦。尤其最近又很特别缺啊，疫情也有影响啦。最近台湾有在发展那个离岸风电，也需要船员，他们的可能给的薪水会差一点点，但是基本上没有差太多，又可以回家。对，所以那边的诱因其实算大的，开了更多需求出来，然后又开始慢慢有人跑去那边。船公司最近是蛮缺船员的。那这样子，你在这份工作上面，你会有什么样未来的规划或想象吗？就是很缺船员，所以我要继续往上变船长这样。未来的规划想象吗？各种尴尬，没有没有，应该说刚踏入职场的新鲜人，一开始当然满怀热情。对，大学不是这个科系的，一开始完全不了解这个工作，就是上网看一下一些资料啊，然后想办法认识一些船员，去问一下状况，然后就知道有分机舱跟甲板，甲板最顶的是船长，一开始满腔热血一定要做到船长啊。船长其实在上面还有啦，就是那又比较不一样。那一开始就想说我一定要当到船长啊，再往上甚至当到临港。可是后来进了这个行业之后，才发现难怪人家就是能够领到那个钱，领到那个薪水，是因为前面有点太难熬了，所以就会没有那个当初什么都不懂的时候，对，什么都不了解的时候，就很有热情。那现在走一步算一步吗？一开始大家都是抱着经济状况没那么好的情况下来做这个工作的，渐渐的2-3年过后，可能没有一些负债，或是经济状况好了一点之后，其实一直留在这里的想法就没那么的强烈了。理解。所以你说未来就是公司有海陆轮调制度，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也会想要回公司上班2-3年，然后再砍一下，对，看要不要再回来船上，或是再回去。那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观众，或者是想要当船员的人说的呢？深深的叹了口气，没有。这个工作对家里经济状况没那么好的人来讲，其实是真的是一个算不错的选择啦，因为它其实门槛也不高，受训2-3个月之后就可以上船了。还有这个大厨这个工作也是一样，受训一下就可以上船了。甲级船员也是去上课，不太难啊。就是以这个薪水来讲，你要进入这个薪水的门槛真的是不高，所以对一般可能经济状况没那么好的人来讲，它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我觉得。但至少如果你今天你是面临到一个危机，你需要赶快的去改变的话，你觉得这是一个好的选择？对啊，我们蛮多同事都是这样子的。最近认识的一个船长，他也是40岁才来跑的。他有跟我分享，他以前做生意没有成功，失败了，那现在也是当了船长，就是有了负债的嘛，所以才加入这行业。所以他觉得这是一个也不能说翻身，但至少他提供真的还蛮安稳的工作。对，了解。好。今天呢，我们很谢谢小吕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精彩的内容。那大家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也别忘把影片分享出去，然后或者是点这个地方可以看更多的神秘职业大揭秘系列影片。那今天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我们明晚再见喽，拜拜。